欢迎来到 TGN Star News 频道，请订阅频道，所以大家不要错过当天最热门的新闻。我们今天的时事通讯包括以下内容：王鹤棣作弊帮沈月，全网课堂破防，内娱的一场大型信任实验。王鹤棣作弊帮沈月，全网课堂破防，内娱的一场大型信任实验还是转型秀？一个顶流当着所有镜头公然作弊了。在《亲爱的客栈2026》里，老板王鹤棣撕掉了监督者的规则，只为帮搭档沈月处理一个尿裤子的小男孩。下期预告里，沈月那声不带犹豫的王鹤棣和他下意识求助的眼神一起，把这个瞬间定在了热搜上。全网一边嘴角咧到耳根，一边忍不住追问，这的是多铁的关系才能让一个当红顶流甘愿破坏规则去兜另一个女明星的底？但别急着感动，当地乐戏破防冲上热搜榜首，阅读量破亿，狂欢之下，另一场更冷静的审视早已开始。有人看到了内娱罕见的信任神话，更多人看到的是一场精心算计的人性秀和顶流转型的标准剧本。看到沈月大喊王鹤棣那个瞬间，我眼泪直接下来了。在成年人的世界里，有一个可以让你毫不犹豫第一反应就去求助的人，是多么奢侈的事情啊！这不是爱情是什么？这是比爱情更牢固的信任。双引号。很多人被这种无条件依赖戳中了心肺。在人人自危、充满算计的内娱，这种我懂你的慌乱，你接得住我的脆弱的默契，珍贵的像童话。沈月自己在近期采访里也说，王鹤棣是像家人一样，很安心的，少有的从出道就认识至今的朋友。8年前一起挨骂，8年后默契恪尽本能，这种共过苦的底色是科学家们眼中最扎实的糖。可镜头一转，有人却在这份美好里闻到了熟悉的味道。别光顾着课堂了，王鹤棣这波操作明显是在力有担当、重情义但不油腻的新人设。前期刻意避嫌所有女嘉宾，包括白鹿，就是在切割 CP 流量，展示专心搞事业的态度。现在对沈月这个老友的特殊对待，既能展现人情味，又因为室友长期友情背书，不容易被骂炒 CP， 一箭双雕。双引号。这条评论像一把手术刀，划开了温情脉脉的表皮。看看王鹤棣这2年干了什么。苍兰诀爆火成顶流后，他接的战火中的青春大凤打更人，全是往正剧和实力派靠拢的活儿。他在访谈里不止一次说，想挑战复杂角色，用作品说话。上《亲爱的客栈》这种慢综艺，展现情商和管理能力，同时谨慎处理所有异性关系。对老搭档白鹿，一句我们是兄弟划清界限；对沈月，从节目初期的走路隔一人远，到后来只对8年老友特殊照顾。这不就是一套标准的流量转型实力派组合拳吗？先用避嫌撕掉靠炒 CP 吃饭的旧标签，再用为老友破例立起有血有肉有担当的新人设，每一步都精准踩在内娱观众对清醒事业批的欣赏点上。2025年以来，市场早就烦透了那些只靠绯闻和 CP 博眼球的偶像。王鹤棣这套打法堪称教科书级别的安全转型。所以当另一群人冷冷甩出不会真有人觉得综艺节目有真的吧的质疑时，你甚至没法理直气壮地反驳。真人秀有编剧，有剪辑，有情节设计，早就是公开的秘密。尿裤子这种极具戏剧性的桥段，配上慢镜头和恰到好处的大喊，不就是制造话题的标准配方吗？资本需要热度，节目需要爆点，艺人需要维持曝光，三方共赢，只有观众在真情实感。都是千年的狐狸，玩什么聊斋？
一个需要话题维持热度，一个需要曝光打破戏路局限，节目需要爆点拉收视率，三方一拍即合，观众感动的稀里哗啦，资本在背后笑哈哈。双引号。更讽刺的是，截至4月25日，王鹤棣和沈月双方团队对满天飞的恋情猜测和炒作质疑，没有一句公开澄清。这份沉默，在相信的人眼里是清者自清，在看透的人眼里就是任话题自然发酵的默认。毕竟地月系 CP 超话在节目播出后热度飙升，排名和互动量翻着倍的涨，这泼天的流量谁舍得亲手掐灭？于是一场关于信任的感动硬生生演变成了大型狼人杀现场。你是站预言家，坚信这是内娱稀缺的真情，还是站猎人，一眼看穿这是精心设计的猎杀秀？这绝对不只是友情，眼神、动作、下意识的依赖，特别是王鹤棣那种我的女人我罩着的气场，跟当年道明寺一模一样。8年了，不是爱情怎么解释？双引号。为什么男女之间就不能有纯粹的友谊？他们俩就是一起从低谷走过来的战友，是家人。非要按头爱情，是对他们8年情谊的庸俗化。双引号。看，连最基本的关系性质都吵得天翻地覆。内娱对男女明星的相处，苛刻到近乎变态。走得太近是炒 CP， 离得太远是关系破裂。王鹤棣和沈月不过是在这条钢丝上跳了一出更复杂也更高级的舞。你说这是友情，他偏要嗑爱情；你说这是算计，他偏要信真心。说到底，我们在这场狂欢里争论的早已不是王鹤棣和沈月到底关系如何，我们是在借他们的故事宣泄自己对真诚日益干涸的渴望和对表演无处不在的疲惫。我们既渴望看到那个童话是真的，用以慰藉自己，又忍不住用最功利的逻辑去解构它，用以保护自己。所以当沈月那声王鹤棣响起时，你破防的究竟是看到了别人身上奢侈的信任，还是惊觉自己早已失去了毫不犹豫去求助的勇气？而你嘲讽诠释剧本时，否定的又究竟是这场秀，还是那个内心深处依然愿意相信点什么的天真的自己？这场大型信任实验的最终答案，可能永远封存在芒果 TV 的剪辑室里。但下一个让你破防或下头的明星故事，剧本恐怕已经写好了。